汤姆被狮子吃了，这可把杰瑞吓坏了。他赶紧来到狮子脑袋上，往狮子鼻子里撒上胡椒粉，然后赶紧跑路。汤姆不服地看着狮子，突然发现自己帽子不见了，于是他重新回到狮子肚子，一番折腾总算找回了帽子。然而狮子没有生气，反而是要给他们展示一下狮吼功。吼叫有什么威力呢？汤姆、杰瑞都很纳闷。结果发现不妙的哥俩赶紧逃命，可当狮子追去却不见踪影，最后还是杰瑞露出了破绽。然而这难不倒狮子，他只需一个石头一个石头检查，很快就找到了杰瑞他们。接着他像吸果冻一样暴风式吸入，结果却低估了哥俩的闹腾能力。然而这次汤姆又发现帽子不见了，于是他又赶紧折返，趁着狮子愣神迅速摇动他的尾巴，帽子就失而复得了。这时杰瑞使劲呼喊汤姆，汤姆跑进发现是个茅草屋，于是他赶紧躲了进去，关上门才放下心来。可接着还有人送锁，汤姆、杰瑞没有多想，当即就把大门锁得死死的。可就在这时，身后传来了低吼，汤姆扭头一看，才发现全是母狮子。好在这门拦不住他们，他们一起跑进了草丛。然而汤姆一通滑了，竟看到狮子祝自己生日快乐，汤姆都懵了。可狮子却说这一切都是给汤姆的惊喜，毕竟他们祖上也有点关系，特意给他和杰瑞准备了丰盛的食物。然而当汤姆、杰瑞吃到胀肚，狮子们却露出了本来的面目。可下一秒这俩货就逃走了，没想到这样他们也跑得飞快，最后变成了球飞得更远，狮子们只能望尘莫及。然而就在这时，犀牛发现了汤姆，因为近视眼的缘故，他还以为这是小犀牛，于是当即有爱地摸起了汤姆的屁股，把杰瑞都给整笑了。可这时狮子们也来了，他们一拥而上，杰瑞却偷偷溜走了。而看着自己跑掉的犀牛角，犀牛直接给吓坏了，大声喊着有偷猎者。犀牛群一听仓皇逃跑，结果狮子们却惨了。眼下狮子只能逃跑，可汤姆也陷入了危险。最后他们看到了主人的车子，于是赶紧朝着汽车跑去，后面就是成群的犀牛。好在汤姆、杰瑞赶上了车，终于逃离了这个危险之地。